半斤在那里睡觉了。醒了，半斤你啊，说一下你就醒了。睡醒了，半斤。去找土豆吗？去不去找土豆？去，对不对？啊？这是给我。棒棒。土豆，土豆仔，哎呦，得了，得了，啊。土豆不知道发现了什么东西在那里，一直在那里叫。土豆，你看到什么？啊？我也没看到有什么树上啊，没有东西啊。有什么东西啊？啊？发现了什么呀？天气天天都要下雨的，很神奇哦。好在那天小燕聚会没下雨，自从那天之后，天天都会下雨。你看现在天又黑了，又想下大雨了，还吹了很大风。你看这里吹满了树叶，不扫它先了，然后等一下也会那么多，到指天晴再来扫吧。指甲花，哇，这月季花也开花了，这开不多。叶锯还可以哦，到时候把这叶锯把它用棍子扶起来，伸到那墙上面去，它就漂亮多了。土豆，它找什么呀？冬瓜也一下就大条了哦。可以要把它摘了，等一下到时候会烂。打了好多小冬瓜了，你看那里又有，这里又有。上次聚会的时候还很小条的，现在就那么大了，它长得很快呀。这里有条小的，现在吹风很凉爽，然后带土豆跟半斤到菜园去看一下，看一下菜园那里还能不能种菜。如果不能种菜的话，我想在这小院子后面这里开一个荒地过来种菜，以后就方便很多了，就不怕那个水会淋到。这里比较高，在菜地呢那个地太低了，那个水全部淹到那个地，变成沼泽地了。看到时要在这个后院这里围起来，在这一边，这里长满了滴水观音，你看密密麻麻的。到时要喷那个除草剂，把这里全部草杀了之后才能开荒了。地下很多砖头啊，是我们以前整小院子的时候把这砖头丢出来了，下次也要把它捡起来。到时把这里全部开了，用个铁丝网围起来，就可以养点鸡啊，就围一小块地方吧，就可以在这种菜，把那水管拉出来，到时就比较好了。如果开荒这里的话，那工作量也是很大的。看明天买个除草剂，把这些滴水观音喷死它，等它太阳晒干了之后，就在这里把它清理干净，在这里种菜吧。菜园那里老是变成沼泽地，种菜种不了，这今年都没什么菜吃了。
干嘛？啊，看这。好了好了，就出去哈，不要扒着我，你爪子不要扒着我。嗯。哦，想出门要下大雨了哦，打雷了怎么办？会不会下大雨啊？走吧，不怕了。我们去看一下那个菜地啊。哎呦，土豆给它拉掉了，走好一点啦。他们会带路了。这里有好多白鹭哦，在这里。你跟土豆在那等我，你看，好搞笑。累死了是吧？来了，这天要下大雨了，等一下就回去了。哦，这菜地还不能种菜哦，你看，都是水哦。没办法，种不了，还是去那边房子旁边开个菜地吧。还是不能种，要种点菜好的，都是水。下大雨了，回去了。带他们出来跑一下也挺开心的。走了一下就要下雨了，要赶快回去了，再打雷了。听说有台风哦，应该打不了这里吧？台风应该会下大雨。你看，把你带着土豆打横走了，土豆。土豆，你的绳子没穿好。下雨了，下大雨了，走了。走。停！还是牵着绳到马路了，他牵着绳，怕有车。哎呀，去一下就回来了。哎，我过来。进吧你。进去。嘿嘿嘿嘿嘿。过来。喝水吧，喝水。豆你也喝饱啦，不要出来先啦哈，吹下空调，太热了，外面下雨。今天哪里都去不了，去一下菜园呢，就要下大雨了，就回来了。现在给点罐头他们吃吧。2坨盐一半就够了，不要太多，太多了。哇，好香啊！哇塞！来了，吃罐头了。来，这里，土豆。
饭点吃完了，那土豆你洗碗了，把碗洗干净哈，洗干净。